我看我朋友推荐说有一个什么逆转摩卡，听说蛮好玩的，我来试一下。很要倒了，不会啦，这能倒吗？你看，看这屁股，这能倒吗？这看起来就真正的好游戏，扑克牌，一二三，乌龙，对子，哎，八八六七九，后卫必须大于中军，中军必须大于前锋，派出一位英雄后就可以出战。依序比牌，比牌获胜者可以进行攻击。哦，所以打牌是只是决定你能不能攻击而已。这是能为人们带来幸福的吗？我觉得可以欸，兼具了台湾人喜爱的赌博，又有手游的这种战斗。老爹，什么是赌博？赌博就是拿你的钱把它变得更大，变得更大，你就可以再把它变得更大更大。但是你有可能就一次把它变不见。这个就是赌博，这个游戏玩法、啊、好像真的挺不错的。这和三足有什么差别？如果你觉得三足跟赌博没有差别，那你就千万不要玩三足。对子对子对子，三个都是对子，这样很烂呢、欸。乌龙两队两队，你就可以先放一个扛伤害的嘛。胜利的时候打1200。哦，我懂了。他有一些角色不需要条件，简单来讲啊，应该说打牌只是一个触媒。打牌这个触媒会决定你能不能攻击。那有一些技能的条件是你要获胜，像这一支，像我这一支的能力是不用获胜也可以发动。啊，但我这个剑士，他这个攻击提升需要获胜。哎、欸，我这是全胜是不是？全打哦，全胜还会有一个追击，哎、欸，蛮好玩的、欸。而且他会帮你排，所以你其实也不用到那么拼。他会帮你智能选牌。简单来讲，你要考虑说你手上的这个手牌。你会不会赢对方？如果不会赢的牌型，假设第一个是乌龙，那你可以考虑放不会赢也可以做效果。像刚刚这张嘛，就是很常用来不会赢也可以做出效果。攻击应该是一定要赢才能攻击，我猜。好，试试看这个好了。赢的时候打一个魔法伤害，我、哦、这个两队也蛮大的、啊，1200魔伤，谁啦？哦，他是打他710，然后再发动1200的魔伤。OK， 我会玩了，还真的挺好玩的。墙角都不用赢，直接揍烂你，应该也没有，因为他要赢、欸，他要打你，一定要赢牌啊。反正你不赢牌，你就是没办法打，所以你要考量你这个动作能不能赢牌。应该说你的墙角放在这个牌上面，你要确定他能赢，他才能做动作。这个是不是有一点点好玩啊？对，他可以叠甲，可以回血。所以你觉得你这一把没办法赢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先做回血跟叠护甲。哎呦，泳装脚，造型商店有没有抽卡？难道这个游戏没有抽卡吗？不可能吧？难道牌都要一张一张用打的？没有抽卡环节？对，应该是用抽宝箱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你看，我这个冲盾又加攻击，揍他一大拳啊，舒服。那张小 K 骗到了。担任中军获胜，等一下，这个看起来超级爽，1800魔伤，然后这个中军葫芦再乘 1.1， 败阵后受到攻击，反手1600，等一下，我要这个，他顺子一下，葫芦大于顺子嘛，所以应该是，哎，反打反打，哦，好痛哦，干，反击1600啦，然后再打1800，舒服。我输了，投1200白血，小朋友在做了吧？直接干了啦，全干全干，洗内洗内洗内，哎，干他反打，他反打，他使用反打，哦，等一下哦，我中间爆掉，我可能会爆开，哎呦呦，好我赢了我赢，这款是不是有一点点好玩呢？哎，这款真的有料吧？比漫威那款好玩多了，我觉得不能这样讲，漫威那一款。我觉得这款要想的东西稍微更多。漫威那一款厉害的点在，它的轻度抓得非常的刚好，就它有给你思考的空间，但它也强迫你没有办法思考这么多东西。就例如说，它可能很多随机的，例如说中间那一格在第几回合会变换，所以就变成说你很难去猜中间那一格会干嘛之类的。但是虽然不能全靠实际去赢，跟游戏的本质似乎有一点跳脱。但其实大家是喜欢这样的，更多玩家是喜欢这样的。你太认真的一场一个卡牌游戏，
太认真的弄平衡，弄的就是每一把都要想得很清楚。哇，这个玩家太累了，打不下去。这款逆转魔卡阴性 79%， 阳性 20%， 125人投票，赞赞。优质游戏啊，真的是蛮好玩的。还怎么没有处置赌金的机制？这很台湾啊，有处置赌金的机制 才有台湾味。接下来来玩这个黄昏旅店，只是好像蛮有名的。它原本好像是单机的剧情游戏，是不是？我只是刚好看到人设还不错，就再来玩玩看。我记得我查到这款，它好像什么重制作品，原本是一个逃脱系的文字冒险游戏，然后现在是出这个手游版这样。探索开始，现在是黄昏。没有在前进，感觉不到任何变化，寸草不生。我们现在是要到处点来点去的是吗？是否要看提示内涵剧透？先不要，应该走很远了吧？景色一成不变，一直走下去怎么办？哎呦，黄昏旅店，探索开始。这根是什么？哈，机械手的手柄。OK， 它主体是一个故事，但是为了手游加了很多要素。天哪！这怎么听起来是所有游戏变成手游的，一大通病，一大恶习。沙发0000，反正我们是个死人，来到这个阴阳两界的这个黄昏旅馆，然后我们有机会找回去，找到回去的路。床底下呢？找到头了，我可以把它结合起来。OK， 它寻找记忆。我知道，机械手臂，钥匙孔，拜托 ，Easy 啊。票根，看完 Alton 组的演唱会，沙发，然后可以调数字。我要怎么从沙发上找到数字？我想一下，沙发上有没有痕迹？这个一横一横的皱褶，看起来也不是。完蛋，没有死人，不能验尸体，不知道该做什么。思考，还是这个不是沙发，它一定是沙发。票券，对，我身上有票券啊，1528。哎呀，简单嘛！我的书包什么种源因子？有点意思哎，有点意思。这款解谜蛮困难的。那它的解谜，大家是觉得它的逻辑是 OK 的，还是有点硬？三六胡姐妹 Q 分队，遭遇事故而来的，逻辑还行，就是很难，需要一些道具的互动才能完成解谜。有时候你就是想不到这一两个东西可以拼凑在一块，会不知道一些道具怎么用。哇，还有 CG， 想太快会卡关，解谜要一步两步来。还有 OP， 跳过。每日登录，像个手游了呢。好，我们直接跳解谜环节。啊，没有 skip， 居然可以没有 skip， 这什么意思？剧情很用心，想 skip 可以删，没有问题的。我们今天只是简单看一下哦，这个有兴趣的可以自己玩。看来还没到正式要搜查的时候。哪次不删的？确实啊，基本上我们每一款都会删掉。不接电话，会打麻将吗？不会。哦，他不是每一关都有搜查跟解。手游渣男不是浪得虚名个屁，我们是每一款游戏都要基本上都有看到哈，每一款都是做流程，应该叫手游公务员。我们现在差不多是啊，我们现在基本上哦，每一款都是大致先玩到他抽卡的环节就可以断掉了。换手游比免洗筷还要频繁，我平常基本上是不用免洗筷的。我每天换的手游应该是确实比较多。剧情型游戏不是不适合快塞吗？不适合啊，超级不适。不过我只是好奇它是玩什么，因为我真的没概念这是什么类型游戏。看一下本体体验第一次，没有错，这不是渣男啊，这哪是渣男？这边有渣男吗？每一款游戏把它打开来，欣赏一下它内部长怎样，然后抽个卡。差不多了吧。有转蛋，但基本奖励有跟没有都没差。我可以离开这个了吗？我什么时候可以离开这个房间 ？OK， 完美。好，完美。这款我们差不多了，可以投票。这一款呢，我自己目前体验下来，我觉得算是蛮好玩的。刚刚玩了一下它的解谜，例会也都有 Live QD， 也有配音，整体上都做的还不错。只是呢，它是一个需要花时间了、深度体验的游戏，大家详细可以自己去玩一下。这边是买什么？买特别短片。它转蛋是抽图片，是抽剧情吗？我可以抽一抽，完美，就这一抽，普通拼图的一角，这个体验200分。啊，它拼图抽完一整张是干嘛？
它是用来看剧情吗？还是不能战斗？那心机意义何在？高兴应该是直接抽到比较多张拼图，就是一张好看的图片。好，等一下抽卡就是抽图片，这样超开心的。解 CG 也会有特殊插图，哎、欸，我又可以抽了，我有1500，抽完得到满满成就感。哎呦，你看我可不可以看我现在的拼图凑出来长怎样？哎、欸，这个 ，OK， 完美，我们凑出了一点点这样子。这个黄昏旅店75%阴性，24%阳性，130人投票。虽然这类型剧情游戏哦，我们很难玩出个所以然，但我们这边的观众独具慧眼呐、啊，一看就知道这是好游戏哦。哎、欸，不用你们讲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来玩这个传说之剑，看起来还不错，听起来很讽刺，哪有听起来很讽刺？哎，确实啊。大家给他好评没有错、啊、加攻速肯定没问题对吧？累，我知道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请问各位丙级快筛师，有找到答案了吗？哎、欸，但我必须说，这个就是游戏技术力的差距吗？这款完全爽多了。哎、欸，我在这款感受到这个技术力的差距、欸。明明今天玩了另一款也是《类弓箭传说》，但这款玩起来就还挺爽的。老师，这题我会。这题是这个最基本的考题哦，这个分数一定要拿到。连类弓箭传说跟类幸存者都分不出来的同学，请自己检讨。哎、欸，这款很爽哎、欸！我把声音开大一点，你们听一下它的音效。我觉得它的打击音效是蛮加分的，就送快了啦。这是细节差距耶、欸。对，而且它移动的时候就可以攻击。只改了这个一点点细节，玩起来就这么爽。移动攻击偏幸存者，好啦，算你们幸存者派也给过。今天好像偏有料，你就说今天有料啊！谁他妈一直在那边今天没料的，今天就有料啊！还老师这题有争议，好啦，老师这题送分啦，好不好？可以移动攻击的弓箭传说算是弓箭传说吗？这个问题请大家今天回家研究一下，我们下一次请那个同学上来报告。这个 BGM 挺好的，有音效有 BGM， 操纵起来很爽很流畅。原来只是插了这一点点东西就变得这么好玩吗？有，它有这个很脑内啡分泌的爽感哦。Easy， 看一下 Angel Ball。飞弹，好爽哦！我整个人沉浸在这里面。来反弹战啦！哇、哦，可以反弹就超级爽。嗯，那空间都超狭小的。哇、哦，这反弹起来真的是舒服。不过反弹打王就比较没用了。一力，还跟怪物弹珠既视感越来越强。啊啊！这款跟怪物弹珠既视感。越来越强，这点在哪里？还懂的哦，这款跟怪物弹珠完全不一样啊！如果你是说那个像素图哦，像弹射世界啦，我觉得勉强还可以接受一点点啊。每个人有这个自己想法的自由，尊重。怪物弹珠某些角色定位就是专用清场打杂鱼，画面会越来越乱。散射是为了清小怪，没有错。但你这个就是，FGO 拿光炮打小怪也是为了清杂鱼啊，对，也没有错。但你要说这两个东西很像，就是怪怪的。学徒减一，哎呀，不要退出嘛！我们这个手游，这个手游鉴定师哦，永远怀抱你。原来弓箭传说游走位攻击爽感这么高，哎，确实，哎，也真没想过弓箭传说只是多了个走位，哎，玩起来这么爽。Auto Battle。啊、哦，这边就是你挂机奖励啦，也有挂机奖励这样子，哦，也还不错啊，这个基本功能，现在手游都要有这个基本功能。然后刚刚有这个超券吗？还是装备券？这个币可以买东西，宝石应该就是开宝箱用的。Free， 啊，可以改语言啊 ！Holy shit， 这个游戏完美的吧？有中文，无敌的吧？看一下其他角色，还有其他角色应该是用买的吧？
不知道。哇操，这个无敌的啊，这游戏。哎、欸，这个才62排银杏，你们有没有搞错啊？这个很顶哎、欸，这款很顶哎、欸，怎么会给这个评价？什么我阳了？干，我刚玩的很好，好不好？弓箭传说类型的游戏我玩超多的，这个没有问题的吧？那传说之剑62趴阴性，37趴阳性，132人投票，超级好游戏啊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哎，不懂你们怎么会给这个评价，真的是你们要检讨一下、哦、啊！这个老师很不满意。好了，感谢大家今天收看哦，那我们今天就开到这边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拜拜。